跟我提过，就觉得 YYC 好像有提供很多帮助中小企业的课程。刚好我们公司也是在探讨着要怎么样转型，把 offline 的生意搬到 online 上去做。再加上这一次的课程呢，又有很多那些相当知名的人，比如说他们腾讯的人啊，还是一些 industry 的 player 啊，转型成功的例子。YYC 的这些广告和宣传，看到它的主题是很吸引，公司的经营方面也需要做一些类似的改变。了解到现在的趋势是跑些什么东西？世界在变化，你不改变的话，你的生意就会保持这个程度。很多不一样 industry 转型成功的那个 strategy 跟 experience 都是很珍贵的。怎样上网做那个购物，而且去找那个顾客群呢？学到很多东西。就是不要去想着做宽，但是深入的去做。我们可以对我们传统行业怎么去做转型，然后在这里也认识各行各业的老板们。很多人可能知道转型很重要，可是缺乏那个方法还有那个信心，所以整个活动让很多企业家更加有信心去转型。出乎我的预料之外了，达丁勋最后有他父母送他的视频，让我非常的感动，我听到都流眼泪了。就是看他怎么样从小型的传统会计企业做到现在已经转型了，所以我觉得他就是一个传奇，一个见证，所以我向他看齐，向他学习。YYC 做中小型企业做得很成功，所以我希望 YYC 会做到更多类似这样的一个平台，让我们这种小型企业家有更多的知识来增进我们自己的企业能力。谢谢 YYC 给了我们这个这样珍贵的机会，下次如果有 event 的话还会继续参加。谢谢 YYC， 也很喜欢 YYC。 Yes you can。